文天祥，宋代著名的民族英雄。过零丁洋，辛苦遭逢起义经，干戈寥落四周星。山河破碎风飘絮，身世浮沉雨打萍。惶恐滩头说惶恐，零丁洋里叹零丁。人生自古谁无死，留取丹心照汗青。文天祥起兵秦王，不久兵败被俘，囚于大都今北京四年，狱中坚强不屈，最后从容就义。文天祥是著名的民族英雄，晚年诗文慷慨悲壮，充满忠贞爱国的情操。